在哪边？练习2分钟。第一遍开始，三三零零发球，0-0。0-0。0-4。开吧，0-4。0-6。
啤酒。第二局开始，湖北申花发球，0-0。3-4。
4-5。6-4。6-4。4-9。10-4。看吧，10-4。10-5。那么现在他又恢复打，脑袋也很清晰，这能调动的，还没有到休息，好不好？啊，走，时间到，方圆继续比赛。三局比赛开始，陕西单霁微发球，0-0。2-2。
边。2-0。7-3。8-6。先出去完了再跟着走，一定往弱点上，从中间这里做一下灯光。时间到，双方一连继续比赛。8-6。
时。发球，10-8。你先上去，你先上去，把你这边垫起来，对吧？对。然后呢，就那，你。双方一连继续比赛。双方一连继续比赛。开始，湖北薛飞发球，0-0。0-1。2-0。
他如果给你摆软，他如果给你摆软，你先上手，你两你得两分，咱们先上手，给他压着反手。就是别说小头后你先抢，啊，一防二能抢。对。时间到，双方一连继续比赛。9-3。10。8-10。薛飞3-1获胜。